这里是宁夏大学校史馆，我是今天的学生讲解员葛玉，请大家跟随我的步伐，一起走进宁夏大学校史馆，了解60余年的办学历史。我们站在舞台中央，肩上扛着使命荣光，仰望星辰大海方向，内心拥抱超越力量。青春就是搏击沙场，豪情壮志在我胸膛。如果我有什么不一样，是改变世界的出场。强国一代有我在，我要秀出我厉害，幸福人生奋斗来，我要献出我的爱。强国一代有我在，这种精神有未来，奋进为那新时代。今年将迎接中国共青团建团100周年。1922年5月，中国社会主义青年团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在广州东园隆重举行。会议选取5月5日这一天，马克思主义诞辰纪念日。唱支山歌给党听，我把母亲吃灰泪淋淋，共产党号召闹革命，夺我鞭子揍敌人，共产党号召我闹革命，夺过鞭子夺过鞭子揍敌人。向前进，向前进，冲着胜利方向。